今天给大家拍一个这个毛衣织补的短视频。好，找到槽缝，这个合缝的线呢是和它这个衣服上的纱线的颜色了材质它是完全一样的。好，你看找到线，感觉着你需要的长度，然后就可以感觉一下，如果不够再拉一点。好，感觉着这样够了就可以了，把它剪下来。然后这里呢另外配点像棉线啦涤纶线啦都可以，来再给它按原来去合上缝。好，咱现在又找到了一个其他线但是颜色是比较接近的。然后咱把这个还给它勾上，然后用水打湿之后呢，看缠到这线轴上，把它拉直，这样干了的话它就是直的了。织补的时候呢先查看一下它断的是几行。好，跟着这一行断线走，它是在这断的，咱就在这儿接上它，按平纹的组织规律，然后在这里给它接上了，接上之后往下继续走，往下继续走，然后在上边一行再接上，按平纹的规律，然后再往下找，像这里咱可以给它钩织上去。好，找到钩针，把这一针呢给它钩上去。钩的时候呢看不清它那个针的话呢，从它下边一针开始钩，这样呢容易给它钩清楚。好，钩出来之后呢就可以给它穿针上。咱知道这里它呢是很细了不过没关系，咱一会儿呢咱在这里呢咱再多做一针。好，这里呢也是看清楚，做到它的线圈中心来。然后把这个毛头往下摁，然后呢看清楚，好，这就给它补上了。好，补上之后，这里呢还有一针，你看这里还有一针很那个已经不结实的地方呢，咱回头咱再给它做一针。好，咱再多做2针，加固一下。好，这就可以了。然后回头再把这里有一针比较细的，这里咱再给它做上。这里有一针细的是非常容易看出来的你看这里是很容易就看出来了，所以呢咱从这里呢咱再给它加固一下。好，这就可以了。把这一针也给它加固上了，
不好了。